什么东西黑黑的，有三颗球，就好像蚂蚁拥有头、胸、腹。没错，它就是我们最尊敬的迪士尼米老鼠。老鼠生日，给老鼠抱抱。你生日给你抱抱。包在我身上，米老鼠先生。阿瑶神木王，这才是真正的王。米奇，生日快乐！你好，我们伟大的大主持，能收到我的祝福，你应该觉得万幸。在今天你的生日里，主角还是我伟大的主角米老鼠先生。你 OK， 我们都 OK， 祝你生日 OK， 万事 OK。很高兴与你同时的，我们各位小弟弟、小妹妹们，为我们的主持献上最棒的掌声。我没有跑错时代哦。生日快乐，刺猬。哦，不对，老鼠，祝你生日快乐，米老鼠迪士尼主角要吃蛋糕吗？我有一块蛋糕，做了它。迪士尼伙伴永远陪在你身边，祝你生日快乐！